只要 yours and hers. I made my decision. 那你要 blueberry 还是 chocolate？ 啊，不吐又。没有啊，我已经选了二选一耶，你要选一下。说今天吃这个，然后你生日吃的。他生日不是要这边。怎么样？好，妹妹来，请介绍。请介绍。这两个的话是我们优格系列，然后野莓会比蓝莓酸一点，白色部分是优格乳酪，整体吃起来是酸酸甜甜的，比较清爽的款式，就是我们家乐香第三名。右边两款的话是做综合水口，在右边那一款那些是伯爵奶茶，会有茶香，然后这款的话是香草口味的。看起来是清爽的，还是喜欢吃鲜奶油水果蛋糕？好，那可以帮您介绍口味哦。好，那阿姨这个，可是我待会才要拿。没问题，那我们过来结账。蓝莓六，要几瓶？是 blueberry， 是 berry， 我决定要续油。是 berry cake。再说一说。还是直接捧着，直接这样捧回家。那你就手上插两根蜡烛就好了。魔法。